4台中天津年货大街开始咯！哇，有红包可以领！年货大街有交通管制，建议利用大众交通运输工具前来。琳琅满目的年货、时尚服饰及特色小吃绝对不能错过。人哩，怎么都没有人？原来是大清早，店家都还在休息。今天要去的目的地是山西青岛路交叉口一间开20年的维修老店，只要不缺料，万物皆可修。先生，今天要做大保健吗？最近笔电的风扇很大声，带来给店家检查一下。拆开底座后发现风扇已经有灰尘，来个风扇特写，顺便给机器来个大保养。散热鳍片已经灰尘满布，检查散热膏是否退化，检查记忆体是否有问题，检查固态跟传统硬碟是否有坏轨，满10项硬体功能检测，做完还要进行烧机测试。是台中通配合店家，手机空间满了，顺便帮忙装上记忆卡。除了维修及配件打95折外，还送红包袋，好运龙总来！不要说你不知道这间。